的难为压侵，充满的我心内，因为对新鲜的福音，心为平安出在，因为我在所信的教中。那清心我靠，为第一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高迎接。咱的信息介宝贵吼，当咱年纪渐渐愈侪，是咱感觉咱的信息有足侪。信用价值，伊毋是干一个旋律，伊是一个足水。咱看咱今仔所演的这首，咱的第一节是上帝疼痛，第二节是耶稣的恩典，第三节伊要讲信心的感动，第四节讲爸囝信心，甲咱的信仰的价值。每一条每一节伊的歌词拢是介水。咱这时咱咱来听姊妹来唱一遍，好不好？咱姊妹来唱第三节。来，姊妹来唱。介水的声，咱来吟另外一首圣诗552首。大家勇敢同齐脚步。这首歌嘛是同款开始的时，咱甲行天路受一条介远的路，可是咱若甲咱的目睭看伫咱的上帝，咱会当勇敢同齐来行来。大家勇敢同齐脚步，虽然经过黑暗路，咱的头前遥远路途，有咱救主的保护，时代带路，灿烂革命，也头看伊来真情。我靠上帝好大真情，有真情，有真情。我靠我主来真情。第三，请兄弟来吟。功名富贵放伫后面，专心为主来真情。为着正义应该用命。就见证家来真情，不可思念，不可本事，只可专念咱的主。我靠上帝好大真情，有真情，有真情，我靠我主来真情。所以，咱来吟最后一第四节，首歌要鼓励咱。咱第三节伊是讲咱其实行的是咱的信仰的起起落落，都是咱互相鼓励，咱互相来看。咱的第四节呢，勇敢来行。这首歌伊后壁较悬，所以咱免惊。咱唱的是咱用咱的腹部的力量，甲唱大声出，你就唱会起哩。大家拢唱会起，就自然甲咱扭起。咱若愈惊，咱会斗上，
好来，第4站，咱我先来去。来，咱那专心行主正路，为是军队主耶稣，到尾福气平安欢喜，主美使咱到满意。咱就是上当这脚步，勇敢经过黑暗路。我靠上帝好大真情，要坚强，要坚强。我靠我主来坚强。哎呀，这咱准备咱行敬拜。啊，咱有看手机啊，咱家看震动啊，是这点。
就用感谢入伊的门，用阿乐入伊的院，就感谢伊，阿乐伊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实到万世代。三甲来吟诗阿乐上帝，圣诗第184首，上帝疼痛哪会遐大？请咱游玩徛的用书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
读册。三甲来高读启用文，启用文第59篇，罗马书第10章。我来启，请兄弟来引。你若用嘴宣认耶稣是主，因为人信心就得到称义。圣经有安尼记载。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予所有求叫伊的人。毋过，因拢无信伊，哪会求叫伊？拢无人传，哪会听着？照圣经所记载，传播福音的人，伊的脚跡偌尼水。以赛亚讲：“主啊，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不过我要问，因检真正拢毋捌听着。圣经安尼记载，因的声音传遍全地。同心来祈祷。万关灵慈悲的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会当透过网络线顶甲实体聚会，伫遮礼拜，遮三甲敬拜你。求你圣神即时临在，让阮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你。台湾近来受到国际上侪国家的认同，肯定台湾的民主价值，肯定台湾伫疫情中的控制，选择甲台湾徛做伙，进行各种的交流。阮为着这事献上阮的感谢。阮相信所有的事拢有你的旨意甲安排。这个疫情造成侪死亡甲病痛。嘛造成侪行业、侪人伫经济上的冲击。愿恳求主你来引带带领，或者的创伤复平，疼痛得到医治，受经济影响的紧紧找到新的出路。主啊，你是信实的神，你捌应允阮，求就得到，敲吹就拄着，拍门就解开。你的应允永袂改变，你的慈爱万代长留。感谢你用疼痛的双手扶持阮，用温暖的怀抱保护阮。伤心的时有安慰，患难的时有帮赞，病痛的时有医治。感谢祈祷是我靠主要所基督的圣名，阿门。家庭诗班要用我的上帝，我的君王来带领咱敬拜。
誦讀上帝的話，記載佇馬可福音第10章32節至34節。因像耶路撒冷佇路人，耶穌行佇頭前，學生戇硬，大個人驚嚇。耶穌閣帶12個學生，將伊所要拄着的事甲因講。當咱像耶路撒冷，人子要受嫁送，互遐個祭司頭甲經學士，因要記伊死罪，也要嫁送伊互外邦人，因要戲弄伊、推爛伊、鞭拍伊、害死伊。過3日，伊要告我。今日台灣新學院的院長蔡思倫牧師要向咱傳講的信息是：勇敢向前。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台灣新學院的紀念主日。首先，我要代表全體的師生，咱東門教會會進行這閣一擺獻上阮上深的感恩。感謝恁佇過去這麼多年來對台灣新學院、對神學教育的支持、帶導甲奉獻。我是第一擺來咱的東門教會，雖望是安尼，感覺真親切。因為阮的前院長上林牧師就是對東門教會出世真優秀的神學家甲牧者。現今的劉炳新牧師嘛是我家己教過的學生，所以雖望是東門教會第一擺來，感覺真親切，敢是咱的教會，阮的教會。今仔日佇咱的中間，我意愛用上帝話帶領咱來三角敬拜。佇未開始之前，我邀請咱閣一擺來祈禱。主，阮即時受阮的囝兒，會當組織佇你的聖殿敬拜你，這是何等的福分！感謝上帝，佇萬人的中間揀選阮誠濟你的兒女，互阮會當得到福音的拯救。不但安尼，佇即個新的主日，阮會奉你的名，佇你的聖殿來敬拜你。主啊，因為阮知，除你以外，阮無別個拯救；除你以外，阮無別個倚靠。主即時，阮就親像瑪利亞共款，靜靜坐佇主你的腳前。阮意愛主，你親自對阮講話，因為我知，阮知，獨獨你的話是阮的光，是頭前。來指引阮行佇上帝歡喜道路的頂面。主，阮啊，即時求你撤銷阮一切罪過，互阮佇你神的面前，無因為阮的無知甲阮的罪惡，來阻擋上帝的真理對阮的傳講。懇求聖神即時就自由運行佇阮的中間，開阮的耳孔會當來聽，也互阮有一個受教的心。互上帝你話語的真理會當成做好的種子，落佇好的土裡，會當結出百倍、千倍的果實來榮光主你的名。就即是阮也懇求聖神憐憫阮，互講的甲聽的人平平佇你聖神的引帶內面，閣一擺佇你的話語的中間，甲你相拄。阮安尼祈禱實在是袂堪的。是奉主耶穌基督得勝的名，阿們。我想你若詳細讀4本福音書，謝謝。我想咱若詳細讀4本福音書，就會發現每一本福音書的作者因記載耶穌故事的方式攏真無共。好比講馬可福音，你讀的時，伊無耶穌誕生的故事，無馬槽，無天使甲各樣的，也無東方來的博士。聖誕節就要到，你若讀馬可福音書的時，你會發現這個故事攏無。馬可福音的記載，耶穌的故事是對倒開始，是對耶穌的宣告，佇宣告進前受洗禮約翰的洗禮的故事來開始。聖經安尼講，有一天，耶穌對加利利的拿撒勒來到約旦河邊，佇遐要接受洗禮約翰的洗禮。
当伊对水里起来时，就看见天开，信心亲像箭啊，降落伫伊的顶面，阁有声音对伊讲：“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欢喜你。”这个对天顶来的声，会当讲是耶稣伊伫传道生涯的中间，不断引带伊向前一个真重要的困难。事实上，主耶稣的宣告也证明了上帝确实是甲伊三角地带。因为你若读马可福音的时，你会发现主耶稣的宣告会当讲是真成功的。总是有一群人要来找伊，要来听伊讲道，要来跟缀伊。好比讲有一摆，伫一个加利利叫加百农的所在，主耶稣到某一个人的厝去做人客。群众因为知影耶稣伫内面，就聚集要来听伊讲道。人是遮尔侪地教，这整个的门口拢受踢掉的地教后来，有一个变随的，互朋友赶来要来见耶稣，要求耶稣来医治伊的时，因为无法度入口厝内，因只好爬到厝顶拆天花板，然后用锁啊。将这个变随甲伊所倒的担，渐渐来降落伫厝内，才会当接近着耶稣。耶稣伫加利利受欢迎的程度，特别会当对一项事件来看出，就是有4000人为着要听耶稣讲道，宁可熬3天无食饭嘛袂要紧。各位，这是互咱足好想象。为着要听讲道，迄是虾米款的讲道啊？听3天，宁可摇巴肚嘛袂要紧。会当讲，耶稣伫加利利所行到的所在，伊的宣告带来真大的效果，群众真介意伊啊！无拍算，耶稣伫加利利遮尔成功的宣告，也引起耶路撒冷的宗教领袖的注意，甚至是怨妒啊！圣经讲有几个经学士甲法利赛人特别对耶路撒冷来到加利利，想要看讲这位耶稣到底是几罪？因为伫一寡场所的地面挑故意用真济真恶回答的问题，要来试探耶稣，来为难伊啊！因甚至会用不实、无真实的话来诽谤耶稣，讲伊是靠鬼王伫赶鬼啊！毋过，遮个怨妒嘛好，诽谤嘛好，攻击嘛好，拢无影响到耶稣伊的宣告事工。群众犹原是真介意耶稣的教导。事实上，你若见圣经继续读的时，你发现耶稣的宣告，伊的计划毋是只有停留伫加利利亚尔，伊甚至计划要往南边去开拓伊传福音的范围。对马可福音第10章第1节，咱会当知，伊讲耶稣甲伊的门徒已经来到倒位？华语是讲犹太的境界，并约旦河外。汉字本的圣经是讲到犹太的地界，到约旦河边啊。为什么？因为耶稣伊的目的是要往耶路撒冷去啊。若是就地理位置来讲，耶稣甲伊的门徒已经行到一个地界边界线，过过去就是犹太省，也就是耶路撒冷的所在。伫这个时阵，也就是今仔日咱所读的这段经文，伊安怎写？伊讲，因就耶路撒冷去，伫努力耶稣行伫头前，学生戆影对的人嘛惊吓。就伫这个时阵，耶稣将12个学生叫到身边，将过来要发生伫伊心上的代志来因来讲。耶稣怎样讲？耶稣讲：打咱就耶路撒冷去，人主要交互遐个祭司头甲经学士，因要定伊的罪，也要将伊交互外邦人，因要戏弄伊、骗瞒伊、逼迫伊，
害死伊。第3日，伊要过活。各位，事实上，这已经是第3届主耶稣将家己要受难的事，甲伊的学生讲第3摆啊。圣经讲，门徒对耶稣就耶路撒冷这项事感觉真戆硬，这什么意思啊？有一个英文版本的翻译是讲 ，The disciples were confused。换句话讲，门徒感觉真困扰，对整个的事无办法理解啊。为什么？因为早因看，伫家里你毋是真好嘛？伫遮宣教事工毋是真成功、真顺利嘛？群众遮尔爱耶稣，为什么耶稣伫即个时阵要离开家里里呢？不但安尼，明知影遐伫耶路撒冷的官员、宗教领袖已经对耶稣真不满，为什么耶稣伫即个时阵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偏偏要将家己送往迄个上危险的所在啊！如果这一切真正照耶稣伊的老师所讲的来发生，安尼，即抓就耶路撒冷去，不但学生会失去因所敬听的老师，甚至连因家己的性命拢有危险嘛。所以门徒感觉真无办法理解啊。因为照因对现实情况的判断，因认为就耶路撒冷这项事风险实在是真大。咱来用咱即马现代的讲法，就是这是一件亏损、没有利益可言的赔本生意啊，不是吗？也因为安尼，学生对耶稣决意要就耶路撒冷这项事，感觉非常无法度谅解。这也是为什么当耶稣第一摆跟门徒讲起家己要受难的事的时，彼得就将耶稣扭去一边啊。和合本的圣经是讲彼得坑耶稣啊，其实毋是坑啊。你若读原文，彼得是责备耶稣啊。这个后来耶稣责备彼得所用的是同一个动词啊！学生骂耶稣，学生骂老师啊！彼得责备耶稣，为什么彼得责备耶稣？因为对耶稣伊所要做的这项事，彼得感觉真生气。伊认为耶稣你不应该有这种的想法，不应该做这项事，就责备耶稣。主耶稣听完彼得的苦劝了后，圣经讲，耶稣就活当心，用真严格的口气责备彼得讲：撒旦，退到我的后面，因为你所想的不是上帝的事，是人的事啊！撒旦，退到我的后面，因为你所想的不是上帝的事，是人的事。主耶稣伫提起彼得。伊是徛伫人的观点伫看代志，毋是对上帝的观点来看代志。也因为安尼，随望彼得所讲的、所做的，听起来表面上拢合情合理啊，总是主伫提醒伊，伊竟然是甲上帝对敌，伊伫阻挡上帝旨意的得正。所以各位，就耶路撒冷去代表什么意思？伊代表的是对一个真安全、真安稳的所在，去到一个无确定，甚至是充满侪困难、挑战、问题的所在啊！安尼就耶路撒冷去对门徒因伫信仰中间上大的挑战是啥物？上大的挑战就是因敢会当停止因用一般人这种机会甲成本的计算方法来计算因伫信仰的得甲失啊！换句话讲，因着爱停止伫信仰做一个精打细算的人。为什么？
因为基督教的信仰所讲的侪真理，好比讲听、牺牲、赦免、奉献，这拢无法度用数学的公式算出来，敢毋是？会当讲，现在这学生，伊不只是来到一个地理上的界线地界，搁还是来到因一个信仰的地界啊！只是因着爱问家己，我是毋是为着基督福音的缘故，愿意放落家己的自私自利，无去计算成本甲代价，甲主耶稣同齐耶路撒冷去？我是毋是愿意？我想，这不是门徒当时爱去回答的一个问题，嘛是今仔日咱才会坐伫遮受恩的囝儿，咱每一个基督徒，咱每一位服侍上帝的人，咱爱去回答的一个问题啊！总是我嘛深深感受到，伫今仔日的台湾，伫今仔日的世界，要回答这个问题，对侪的基督徒来讲，对咱来讲实在是真大的挑战啊！怎样讲？我毋知你有发现无？伫整个的台湾社会，这种强调机会甲成本的台湾社会价值观的下面，咱这基督徒，咱这受恩的囝儿，伫不得界中间，咱嘛受这种社会价值观的影响，咱嘛，咱伫信仰中间变甲愈来愈精打细算。咱总是在算。我付出的有偌济，我收回有偌济，我付出甲收回是毋是有平等啊？不但安尼，我毋知你有注意到无？伫今仔日即个真强调自我表现吼，人人都可以当网红啊！追求自我表现、追求自我成就、自我成功的台湾社会价值观的内面。有时咱这基督徒嘛会问呢，我做这项事，我做这个决定，甲我的生涯计划有啥物款的好处啊无？有时若想到讲要将咱真宝贵的时间，咱辛辛苦苦赚来钱，放伫别人的身上奉献给别人，还是讲帮助别人来完成伊的工作甲使命？有时检测咱嘛感觉这是一种的浪费，敢毋是？这款的结果是，真侪时阵，耶路撒冷已经对咱的信仰地图来消失啦。耶路撒冷已经对咱的信仰地图来消失，有可能是咱对现在咱真安稳的生活感觉真满意，咱无愿意搁接受挑战嘛，毋敢搁去冒险嘛，嘛有可能。当咱过去付出甲收回无平等的时，11月足侪教会拄啊开好会，足侪教会拄啊选中集。每一摆开好会选中集，总是会听到人讲莫阁选我，毋是伊无要奉献给上帝，毋是伊无要服侍教会，参与伫事工的中间，实在是真侪兄弟伫教会中间，我嘛看甲真毋甘。做甲流汗，互人嫌甲流烂，最后伊讲莫选我歹做，伊感觉真灰心失志，毋愿阁付出。嘛有可能，咱互种种可能的危险甲问题惊着啊！好比讲面对这个台湾社会侪无公义的事，甚至伫教会中间面对侪不公不义的事、毋对的代志。咱无想要讲，嘛无想要做，因为啥物拢莫讲，啥物拢莫做，至少这是上安全的，敢毋是？会当讲，真侪时阵，咱已经行到犹太的境界，约旦河外，犹太的地界，到约旦河外，咱就停落来啊！咱毋敢、毋愿。嘛无想要阁继续向前行，跋过这个界线，耶路撒冷去啊！不过我毋知你有发现无？当耶路撒冷对咱的信仰地图来消失的时，就是当咱伫信仰中间、伫服侍、伫献身、委身的中间，
变甲愈来愈精打细算、斤斤计较，愈来愈掠家己最中心的时，事实上，咱的人性、咱的信仰嘛，变甲愈来愈孤单。为什么？因为咱对上帝的信，咱对上帝的献身，是起造伫倒位？是起造伫我家己会当把握的范围内面，无所谓的冒险，无所谓付出代价，这是我会当把握的。咱的心已经变甲，这是我的安全所在，这是我会当把握，无冒险，无付出代价。你讲什么是信仰前辈？伊安怎见证讲？伊讲信就是所毋望的实在，甲未看去的事的标准，或者是诗人怎样见证讲？伊讲上帝的意念高过我的意念，上帝的道路高过我的道路。这种超越自我的信仰体会，检测伫今仔日的21世纪，离开咱是愈来愈远啊！总是咱来看基督的教会2000年教会的历史，教会伫各种历史的变迁的中间，永远会当徛在，就是伫每一个世代有最基督徒的男女。勇敢搬过这个界线，耶路撒冷去付出代价，这嘛包括将福音带到北部教会的第一位加拿大的宣教师，也是起造台湾神学院的第一位院长马偕博士。检在咱对伊较无熟，总是马偕博士是长老教会伫北部宣教重要的一位宣教者。今仔日我真爱来甲咱分享伊的故事。马偕博士事实上，父母是对苏格兰移民到加拿大。今仔日你若去到伊的故乡，伫加拿大叫佐拉村，足小的一个村，父母拢是做田人。你真好想象讲一个咱讲鸟不生蛋的地方，哪有一位宣教师做田人，父母的囝儿？入职要做海外宣教师，马偕家己分享讲，伫3、4岁时有一摆，听到英国伫中国真出名的宣教师宾威廉来伊的母会分享伫海外宣教故事的时，马偕讲我3、4岁听到就感动，就直接讲未来也嘛要做宣教师啊。10岁就甲因的父母讲，伊要做宣教师。26岁对 Princeton 美国的神学院毕业了后，就已经确定要去海外宣教。1871年10月19日，迄时马偕只有27、8岁，27、8岁差不多甲恁的团队的岁数是同款，真少年哈。一个少年的传教者，故事是安尼讲，迄天伫因佐拉村的火车站，足小的火车站，马偕甲伊的亲人来道别。当时每一个人的心情拢足震动，因为因知即摆马偕离开了后，毋知影讲什么时阵会阁来相见。因那嘛哭真毋甘。传记作家伫写这段故事的时候，我足感动。讲火车已经来，时间已经到，火车就爱开。总是火车的站长看到这个情况，不忍心赶马偕，就爱紧紧上火车啦。2礼拜了后，马偕所坐的船行到已经到美国的旧金山。有一天，马偕伫徛伫船顶。伊看到浩瀚的太平洋的时，心内就想念伊的父母，就想念伊的故乡。伊就问家己，伊讲：我敢永远拢无法度阁倒转到我的故乡，甲我的父母斗阵嘛？伊嘛问讲：我遮尔年轻少年的性命，
敢会当承受未来侪可怕的考验吗？问到最后，伊甚至问我今仔日即个决定，敢是一个错误吗？总是当伊安尼想的时，伊阁想到伫东方迄个黑暗的世界，抑阁有侪人无机会听到福音嘛。2个月了后，马偕所坐船来到台湾。事实上，当初来到台湾，毋是伊的计划。伊原本是想要去印度做宣教士，总是上帝带伊来台湾。伊伫伊的日记安尼中，伊安尼写，伊讲：假亲像有一条线，一路一路牵我到即个美丽岛佛摩萨去啊！伫台湾的宣教是足辛苦，马偕伊家己嘛捌承认讲，即款的辛苦是伊当初离开加拿大时，永远拢无想到的辛苦。特别是当福音开始传的时，马偕伫伊的宣教报告的中间分享着讲，初代教会的基督徒伫台湾是受侪的迫害啊！各位兄弟姊妹，今仔日咱坐伫遮检采有足侪少年的一辈，甚至是咱在座的每一位基督徒，咱可能拢毋知，台湾教会史过去是侪人流血牺牲因的性命，今仔日咱才有会当坐伫遮。马偕分享一个故事，有一位兄弟信主了后，伫当时足侪台湾人为着要主日礼拜来做礼拜，就爱受逼迫、受人侮辱，甚至是受人骂啊。有一个兄弟信主了后，伊原本是帮助伊的主人，拢伫传拜拜，会当用的遮个物件。总是伊信主了后，伊甲伊的主人见证讲：我即马信上帝，我无要拜人的手所雕刻的偶像，所对他开始，我无法度为你准备遮个拜拜的用物。即个主人就生气，2天了后，就叫30位带武器的男子，伫半暝的中间撞入去即个人的厝，拍伊的某，拍伊的老母，拍伊的姊妹，将即个人拖去外口，侮辱伊到凌迟伊到最后死啊！甚至咱中间足侪人毋知，伫中法战争的时，台湾教会有侪教会是受拆毁啊！包括伫顶礼拜，我伫北部一间教会叫上山教会，伫中法战争的时，1884年，整个的教会受拆毁。伫战争的中间，足侪台湾的基督徒是受迫害，甚至来死。伫战争结束了后，法国人离开，马偕带遮的兄弟姊妹伫受拆毁的即个教会的地基大写唱信诗，唱啥物？我认基督无惊见笑。马偕讲，围观的民众足生气，用石头甲阮弹。马偕伫伊的宣教报告讲，伫中法战争结束了后，第一摆主日礼拜做礼拜时，伊讲下面是坐啥物人？下面是坐侪通过试炼的信徒，伫战争的中间受迫害，通过试炼的信徒坐伫教会，搁一摆来敬拜上帝。各位兄弟姊妹，台湾的教会史，特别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历史，是咱的侪信仰前辈用因的血、用因的性命所写成的历史啊！若无今仔日，咱无法度有这个机会坐伫遮来敬拜上帝。会当讲，无耶路撒冷，无付出代价，就无基督的教会。无耶路撒冷，无付出代价，就无基督的教会啊！各位亲爱兄弟姊妹，今日是台湾新汉纪念主日，我想纪念主日是一个感恩的事，因为今仔日咱会当坐伫遮敬拜上帝，这是何等的恩典啊！咱才受恩典的今日，
坐伫遮，总是这嘛是搁一摆，互咱日志反省的时刻。为什么？台湾教会的历史，特别是长老教会，伫整个台湾教会历史是付出代价，亲像咱的信仰告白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通过12个，听甲牺牲，诚做5万的记号啊！总是若讲到遮的时，嘛，互咱想今仔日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行到倒位啊？福音来到台湾已经超过150年，总是今仔日咱犹原面对一个事实，就是伫台湾的基督徒只有6%啊。换句话讲，咱欠福音的罪是何等的大，要做的工是何等的多。今仔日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上需要的是啥物？咱常常人讲咱是台湾教会的大囝长子。我想，这个大囝的确毋是因为咱伫台湾有上多的资产，毋是。今仔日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最资产拢是宣教士留互咱，没有一个，很多是咱家己赚来的，毋是。总是遮尔多资产的中间，我深深体会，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今仔日上需要，毋是一群真有温素的基督徒，毋是，是需要一群为着基督甲福音的缘故，愿意也是一个付出代价的基督徒啊！今仔日主嘛要来到咱的东门教会，我想今仔日主若来到咱中间的时，伊嘛问咱每一位啊，就亲像伊当时问伊的学生共款，你是毋是愿意为着基督、教会甲福音的缘故，放落家己的自私自利，愿意付代价，甲我同齐行往耶路撒冷啊？这的确毋是一条真简单的路。总是今仔日咱读的这段圣经中间，留互咱一个真宝贵的应允。这个应允伫倒位？伫32节。32节伊安怎写？伊讲耶稣行伫头前啊！各位，短短的一句话，32节，我讲是这段圣经的 good news， 是福音呐，是上帝互咱每一个人，每一个愿意跟缀伊的人，一个真宝贵的应允，就是耶稣行伫头前。虽然学生当时犹原无法理解耶稣为什么要安尼做，虽然因的心唔愿意离开加利利，虽然因的心犹原充满罪惊吓，但是就因为耶稣行伫伊的头前，就安尼。伫耶稣牺牲的听的讲话的内面，伫耶稣因的老师伫头前甲因招呼、甲因话的时，2000年来咱看去，有多的基督徒男女勇敢踏出这步啊，搬过因的这个地界，搬过因信仰的地界，一步一步对耶稣勇敢往耶路撒冷去。咱看去，彼得搬过这个界线，这位彼得把坑耶稣、骂耶稣、责备耶稣讲主啊，唔通你的确唔通做这项事，甚至是耶稣受难的时，彼得3摆唔认耶稣。总是圣经怎样讲？伫5旬节的时，彼得竟然伫耶路撒冷。伫众人的面前，勇敢为国外的基督做见证。迄天有3500人悔改信主啊！咱看去，谁嘛搬过去马街啊？马街这个少年的传教者，甚至当时犹豫讲，我做这个决定来台湾做宣教师，是不是一个错误的决定？无想到，竟然伫台湾将近30年的宣教，带台湾某。最后死伫台湾，待伫台湾。伫伊将近30年伫台湾的宣教中间，起造60间的教会，60间的诊所，带4000人来信耶稣。
马该，上帝予伊无活真久，58岁就过身。58岁，总是伫短短人生的中间，马该伊一生伊的自我勉励的座右铭就是：宁愿烧尽，不愿朽坏；宁可烧尽，毋愿朽烂；宁愿烧尽，毋愿朽烂。就亲像圣经主要所讲，一粒米若无落伫土里死里，犹原是一粒；总是若是落伫土里死，就会当结出侪侪啦。各位亲爱兄弟姊妹，咱既然有遮尔侪见证人亲像云伫包围咱的时，咱就得较放落各种的重担，除去遐会颠簸咱的罪，主神看耶稣啊！因为耶稣行伫咱的头前，所以咱会当勇敢向前。我毋知在座有兄姐，检测咱中间有人，现主时你的信仰已经行到一个坎站，亲像当时的学生共款，你都要做一个决定。你是毋是愿意为着基督、为着教会福音的缘故，放落家己的自私自利、自我中心，愿意踏出勇敢一步，耶稣就耶路撒冷去。检测咱中间，我相信有兄姐，你已经勇敢踏出一步，行耶路撒冷，讲总是真辛苦、真艰苦，为着教会、为着福音，受人侮辱、受人误会，甚至你有时嘛摇疑主啊，我敢会当继续行落去？是，这是一条无简单的路，总是今仔日信心要对你甲我的性命来讲话。耶稣行伫头前，耶稣家己捌行耶路撒冷这条路，所以耶稣知咱心中会惊吓，耶稣知咱的重担，耶稣知咱心内讲袂出的苦，耶稣嘛知咱所流的目屎，因为伊家己捌行过，所以耶稣会诚找咱的同伴、咱的安慰、咱的快乐。总是耶稣做的，不只是安尼，伊不是要诚做咱上最好的朋友、咱的同伴、咱的安慰、咱的快乐。耶稣最后为着咱信人的罪，甚至愿意上十字架啊！为着世人的歹甲罪恶，钉死伫十字架顶，总是伊不只是死伫十字架上，耶稣对死国活，耶稣对死国活是咱这个军队伊的人上大的愿望。为什么？因为对死国活见证讲，这个世间黑暗的关系，甚至是死亡，的确袂赢过耶稣上帝的主权。因为基督伫十字架顶高啊，基督已经得胜了。各位亲爱兄弟姊妹，这是咱上大的愿望，因为基督的国啊，已经赢过这个世间黑暗的关系，甚至是死亡的惊吓，基督已经得胜。所以咱若愿意坚持到底，无放弃。无回头，勇敢向前，就伫耶路撒冷啊！就伫耶路撒冷，耶稣怎样应允咱？伊讲：伫耶路撒冷，各我的主要甲咱相拄啊！伊不但要甲咱相拄，伊甚至安尼应允讲，伊要将伊的神，就是信心，搁一摆充满伫咱的生命中间。信心要亲自引带咱。行出耶路撒冷，行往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会当做主的干净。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搁去行的人。阿们。
回应上帝的教示，咱搁一摆来做伙来吟诗，圣诗第552首，大家勇敢，同齐脚步。这是蔡牧师要甲咱分享台湾新学院的近况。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搁一摆来代表阮彰校的师生，甲阮的董事长罗荣斌牧师，搁一摆阮咱东门教会来说多谢，多谢恁过去遮尔久长以来对神学教育的支持、带导甲奉献。目前台湾神学院拢总有专任老师20位，学生总共是300名。伫这300名的中间，有一半是阮伫5年前申请通过教育部立案的学校。好，所以阮即卖学校有旧校，嘛有新的学校，总共有300名的学生。即卖阮提供的学位，除了有大学硕士，是硕士班神学硕士，嘛有神学博士的学位。所以在座咱有做牧师的，就读道学硕士。阮嘛有教会音乐的硕士班，甚至有灵性諮商。特别伫即个21世纪，阮发现足需要有心灵的医师工作者来帮助即个现代人，所以阮有提供这3个无共款的主修，
来邀请咱中间为着台湾神学院来关心。今年台湾神学院所需要的经费是6119万，总是这中间阮歹笑吼。那用我家己今仔日的讲道来讲，神学教育拢是了本的生意啦。咱实在是毋是趁钱的机构。149年来，明年台湾神学院就要庆祝马街来台湾宣教150年。149年来，台湾神学院拢是靠长老教会全台湾的信徒为阮奉献到今仔日。总是每一年拢是赤字，目前阮的赤字是5000几万啊！所以伫遮尔辛苦，伫办教育的中间，教育最重要。我常常讲，今仔日的神学院就是明仔载教会。一位好的传教者，受好的装备，去甲地方教会，伊带互羊群甲教会会当有搁较侪的帮助。所以我搁一摆来邀请咱，为着阮奉献，若无经费，阮有侪的事工实在是无办法进行。有兄弟你问我讲，安尼恁教育部立案了后，减无得到政府的补助吗？有啦，总是一年无到50万。因为咱是宗教学院，佮足细间的学校，教育部一年补助无到50万。遮尔大的经费，拢是靠咱地方教会兄弟的奉献。总是我今仔日伫咱的周报中间有一个奉献袋啊。如果你今仔日无准备，请你早回去，为着阮来祈祷，照上帝互你的感动来奉献。总是今仔日我来遮，毋是只有募款，我嘛要募人啦吼。其实咱是离台南神学院上近的教会，我相信咱拢知。这几年来，长老教会的3间神学院招生拢足辛苦，无论是台湾神学院、台南神学院、玉山神学院。换句话讲，咱长老教会的青年人献身读神学院的人是愈来愈少啊！各位，这是一个真大的危机啊！咱的青年人要献身做传教者，全时间来服侍上帝的人愈来愈少。检采，咱袂记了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有一个真水的传统，我细汉嘛是听即款的传统来大汉。我的母会是淡水教会，就是马街伫北部所设立的第一间教会。其实长老教会一个真水的传统是啥物传统？家族中间、家庭中间上优秀的都爱奉献互主。你捌听过即款的讲法无？有吼，总是伫今仔日，即款的真水的传统已经伫咱的长老教会中间渐渐受忽略啦。各位，上优秀的囝儿孙，你敢愿意奉献互主？因讲这是一世人上有意义、上有价值应该做的事吗？咱有侪真水的精神甲传统，伫今仔日的长老教会，你已经看无啊！阮真着惊，我嘛真烦恼，因为愿意献身伫即几年来，长老教会的主队是愈来愈少啊！所以我搁一摆来呼吁咱，除了为神学教育来奉献3间神学院，同时阵。咱嘛爱鼓励咱教会的青年人，伫因真少年的时，马街27、8岁就献身成做宣教师。咱是毋是嘛会当鼓励咱的后一代上优秀的，咱就奉献互主因。最后，我搁一摆感谢咱东门教会，也会为恁祈祷，伫老牧师的带领下面。平时牧师是我家己教过学生，足优秀，会当伫东门教会得到正兄弟的疼痛，甲教导伫彼此牧师甲牧者的团队服侍中间，我深深相信东门教会伫即个所在，
要成做社区光甲盐真好的见证。也伫基督中间少年恁，伫老牧师的带领下面，东门教会要搁一摆经验到，愈来愈侪人愿意放落家己，主行耶路撒冷，互咱的长老教会伫即个后疫情时代。后疫情时代是啥物时代？是宣教的时代。上艰苦难的时代，侪人也未听到福音。愿主的神伫当时怎样感动马该博士，感动雅各的博士，医师因的性命伫即个世代会当加倍感动咱每一位。愿上帝祝福咱大家，阿们。为着要报答上帝的恩典，即时请咱用甘心乐意的心来奉献。咱已经恢复实体礼拜，也恢复实体收奉献。欢迎兄姐踊跃倒来教会。若是真正无方便来礼拜，也会使用汇款的方式。用户的资料伫咱的画面，毋过爱记得注明奉献者的名字。作者要来报告，本主日是台湾新学院奉献主日，院长蔡主任牧师受派前来本教会讲道请安甲报告，伫遮搁一摆表示欢迎。嘛，请为台湾新学院事工关心代祷甲奉献。本会老兵希牧师到伫太平境马雅各纪念教会讲话讲台。第二点，11月28日的主日是总会文字传道事工奉献主日。台湾教会广播社社长彭兰庭牧师受派前来本教会讲道请安甲报告，请为总会文字传道事工关心代祷甲奉献。第三点，本会定伫12月5日主日举行洗礼。本主日就是今日上午10点有慕道班，上午11点半问道理。请已经报名成人洗礼的兄弟准时参加。
若要报名小儿洗礼，请往办公室报名。报名到今仔日截止。第5点，11月24日，本周3北克的圣经学堂暂停一摆。具体交通，老兵是牧师的外码，4块元月姊妹蒙主文调。11月25日，本周4，伫台北市立第2殡仪馆举行告别礼拜。牧师专家要伫本礼拜3上北部预备，愿主安慰遗族。第2点，李建忠兄弟已经伫11月17日蒙主文调，享年96岁。11月27日，本周6上午9点半，伫台南市市立殡仪馆记者厅举行告别礼拜。团契消息：上河团契11月25日，本周4聚会暂停。12月5日主日上午10点半，伫上台教室举行冬季庆生会，主理是老鹰上长老，请客友踊跃参加。第2点，妇女团契伫11月28日下主日第1堂礼拜后，上午10点40伫上台教室召开年会，请客友踊跃参加。咱做伙起立来吟上吟的诗歌。第396首，担要散花求主赐福。吟诗煞，请牧师为咱作导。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信心的相通甲感动，甲咱正大家三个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差者。